道，有眼睛的都知道，它就是有大小区别。对，但是看过小提琴，好，那有没有看过大提琴？好，它是一个很大，一个很小，对不对？体积越大，声音越低沉；体积越小，声音越尖锐。大家好。大家好。我说大家好，你看我们两个都是男生，为什么声音差很多？因为他比较小，我比较大。好，谢谢。